等等，掉在地上的东西，你怎敢还给各位老爷们吃呢？哎，站住！别动！还有他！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站住！让开！哎。 小心！哎，闪开！别跑！四爷，刚才在台上你救了我，我还没来得及答谢你，你这会儿又救了我，还看我们这缘分。云芝，哎，云芝，你没受伤吧？我没事。我是苏洁宇。在下桑琪。 我来了边界也有一段时日了，不过从来没有见过苏姐姐这样的女子，这仔细一看就跟仙女下凡似的。桑小姐过奖了，兰姬平平无奇，不值得这么称赞。反倒是方才在台上你唱的歌谣真是好听极了。我没有，这